观众朋友，大家晚安，欢迎收看3月24日暗新闻，我是麦尚英。好，咱们先来关心的是桃园昨暝发生警匪相掠的枪战，嫌犯是向桃园警福派出所开枪了后，人随走去。警方咧抓人的时阵，一个姓杨的嫌犯，佮对车内来开枪攻击。一个警察是倒手柄肩胛头受伤，连续开12枪，落尾才总算甲人抓起来。专案即马是照杀人罪甲妨害公务顶罪上班。 关键赶紧落车，冲到头前的车边，一直表姓杨嫌犯伫车内开枪，关键警察头掉枪倒地，一员警力赶到位向前查看，都算受伤。警察人员应用反击，向嫌犯轿车尾连开12枪。不过嫌犯人员加速逃走，这大声音，互附近民众拢惊一跳。我是住旁边，然后我听到有像开枪一样，砰砰砰，差不多有10分左右吧，很多警车在这边冲来冲去，冲来冲去，有吓一跳吗？ 有。警方发现姓杨嫌犯身体面前表达对警方的不满。第3半暝，先是对桃园分局警福派出所开枪，然后逃走。警方围捕爆发枪战，最后伫富国路永安路口将抓到。警方调查姓杨嫌犯伫鼓山树林放动地购枪，去年才引起有大批空气枪，互警方上班。对警方职员已经真久。同仁在第一时间拦截围捕。 在30分钟之内制服逮捕到案，他作案的动机，还有相关枪械的来源，我们会全面侦办、深入的追查。 警方在嫌犯身躯车顶敲出3支枪，甲真一粒枪支。受伤就是灰少年警察蔡春富是警察世家，做警察年半，积极执法。经过紧急送去治疗无生命危险，桃园市长张善政也到病院探视，要求警方来调查专案。佮表示公权力无用稳挑战，全力支持警方严正执法的态度。还好。 请教医师，他心脏有在去，没有伤到身体。问有开了12枪，有没有那个他那一部车有没有？有装弹。他车上也都很多弹。很多弹。警政署长黄明昭也到警局为免环境的信号指示派出所顶驻地加强安全防护，搁来调查是毋是有其他用犯，高照杀人、枪炮、妨害公务等罪嫌纠办。记者综合报道。 永航成事了后，即马4月份嘛要来起电钱，就连今年的7月，这囤房税2.0嘛要来实施。真侪专家甲学者拢认为讲，这厝头家上紧伫今年下半冬就会来起厝税，大概是会起10%至15%左右。也就是讲，一寡少年厝卡这生活负担会变搁较重担。 为合这国内通膨，永航10时宣布升利息半码。不过国内对物价通膨有其心理，算是无法度打动啊。加上4月电费钱要起，物价恐惊对得起。本来一天大概200块就可以解决，但是便当啊，然后食衣住行啊，好像也是多了将近快100哦。每个月其实生活都已经打平了，对啊。那如果又涨了这些房租，其实还蛮不好过的。 专家认为，厝厝拢会超额反映起价成本。那用永行升利息半倍来讲，那厝厝贷款1000万，贷款30年，每个月本息的负担会增加630块。这时阵厝厝可能会起1000块来进行。厝厝不止贷款利率变贵，加上电费钱起价，7月初1就要开始的囤房税2.0，明年5月就要扣税，可能会将成本转互厝卡。 所谓的低总价的租金，在过去的这几波的反应来说的话，一般都会超过1成。那这一次包括了税费跟升息，我们会认为可能反应的部分会来得更多。通膨的预期呢已经形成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就是连迟钝的房东都会开始呢在调涨他的租金的时候呢，这时候呢对于这种租屋族来讲，他的压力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大。4月起电价有社体住户5房政府应补贴水电费，不过台北市都发局回应，社体厝税计数已经是补贴了后计数，这摆电费调整是全国性，是毋是补贴爱为整体政策爱全面检讨。记者综合报道。 那要上任来做副总统的萧美琴，最近是先去拜访美国，再搁去到欧洲的议会。咱外交部是表示讲，这是头一摆有副总统当选人伫就职进前去访问欧洲，对咱甲欧洲的合作是有真大的帮助。或者是分析讲，萧美琴这摆去拜访是要来传达赖清德的想法，要降低其他国家对两岸局势的要求。让我。
嘉义的活动各露出趣味表情，副总统罗清德支持参加总统府联欢同乐会，特别讲到政府支持身心障碍家属囡仔家庭，让身心障碍的儿童能够得到更好的照顾，身心障碍的家庭也可以得到扶持，弱势的家庭通通都应该要得到政府应有的照顾。罗清德讲话内容，准副总统萧美琴变外交，除了访问美国，佮应邀到欧洲议会访问，由第副议长卡拉斯接待，也到捷克、波兰、立陶宛，传达台湾佮欧洲各国民主同盟信息。外交部表示，这是咱副总统当选人第一摆伫就职进程，就邀请访问欧洲。这次访问有助增进欧方对我国致力维护台海和平稳定的了解。此行是我国副总统当选人首度在就职前应邀访问欧洲。因为5日空了，外界预期北京可能会对台加大施压。学者分析，萧美琴就任进程先访问欧美，传达罗清德的想法，演讲给外界对两岸局势记录。许多国家这个行政部门的高层负责人，那么我相信他都可以有这机会接触到，因为他毕竟是一个普通老百姓。目前来讲的话，未来赖总统的一些想法，那么透过第一手的这种说明呢，让这些国家来了解。美国总统拜登自参签署指控之书，跨越年度综合拨款法，包含提供台湾对外军事用途无偿捐款，将台湾纳入优先解决军事流程等。外交部感谢美国用具体行动表达对台美关系甲对台海安全的重视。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关心的是，泰国有一只属价航空泰西航空，伊的班机 SL395，原底是按算昨暗8点半左右要对日本飞回来到咱桃园机场，结果伫起飞进前，那像是因为驾驶舱的玻璃去互机场的空桥甲弄个破去，全袂当起飞，受真侪台湾旅客变做是爱伫机场来过暝。消基会就提示讲，其实出国进前上二是爱来买旅游不便的保险，来避免一寡无必要的损失。地勤人员伫登机口头前，一直向旅客来说明无人机的状况。因为原定23暗时8点25，对日本东京成田机场起飞廉价航空泰西航空 SL395班机，要飞往桃园机场，结果转泰国曼谷。无想到起飞进前，敢若像有驾驶舱的玻璃和空桥弄破去，你被迫来停飞。空桥再怎么移动，它也不会是这个椭圆形去撞到那个驾驶舱的那个玻璃啊，前面的这个玻璃哈，这个点哈是蛮诡异的哈。因为航班取消，日本成田机场又搁有宵禁的时间，不少台籍旅客伫机场的1楼，手机无所在充电，也无物件通食。要去市区的转盘的公车也已经停开，若是要家己开钱坐客运车，至少爱入票25000块，引发不满。班机延误事件常常发生，旅客出国进前会先投保旅游不便险，来分担风险甲损失。你如果投保呢是一个实支实付的，那一定要保留这样子所增加支出的一个费用上的一个凭证哦，要不然你要申请，即使你有保险，但是这些凭证没有的话，没有办法证明损害或是支付的一个费用的情形的话，也没有办法来这个申请理赔。消基会提醒，各间保险业者的承保内容无同，赔偿金额也无同款。投保进前上好先看清楚，以免发生事故时才发现无得到赔偿。尤其是受到风台这天气的因素，班机延误也是停飞。建议这个旅游不便险会使加保1-2天来保障家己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先来关心的是罗西亚的音乐厅发生恐怖攻击，即马死亡人数已经增加到143个人，这是过去20冬来死伤人数上严重的恐怖攻击事件。罗西亚总统普廷是表示讲，这开枪的人甲乌克兰有关系，佮想要走去乌克兰，也那乌克兰是赶紧出兵来保护枪。俄罗斯首都莫斯科高科音乐厅发生恐怖攻击了后，国内各地有真侪人献花追悼，就连国际社会包含德国柏林等地，邀民众自发发起追悼活动。印度也有艺术家做山回来追悼。We have created this sand sculpture to pay our tribute and we condemn this attack. 这攻击限后，俄国当局定调是恐怖攻击，清理现场，佮发现更较侪牺牲者遗体。到当地23早起，除了死亡人数超过140人以外，也有超过100个受伤的人，32人病医治疗。俄国总统普京表示，凶手甲乌克兰有关系，乌克兰也提供多方的路线，托付乌克兰后人表示，这是俄罗斯特工部门的被测绘。То в настоящее время можно сказать следующее. Все 4 непосредственных исполнителей теракта,
все те, кто стрелял, убивал людей, найдены и задержаны. Они пытались скрыться и двигались в сторону України. Ще все це сталося, і ця нікчема абсолютно Путін замість того, щоб займати своїми громадянами Росії, звертатись до них, добу мовчав, думав, як це притягнути до України. Все абсолютно передбачено.我國已經也包含涉向手中用11個涉案嫌犯，極端組織伊斯蘭國分子組織 ISSK 承認犯案。專家分析，這分子組織是自2014年底在阿富汗東部起來，也是伊斯蘭國上華僑地區分子之一。今禮拜7月，國際型恐怖攻擊，組織內一直認為俄羅斯是壓迫穆斯林活動強犯成員，包含對莫斯科有不滿的中亞武裝分子，各在這幾年一直公開反對俄國總統普廷。公視新聞。但是東朋友。國內消息，咱要來看白沙屯的媽祖進香，今仔日在北港朝天宮完成掛火的儀式了後，就開始回鑾。預計在3月26下晡就會到位。也就是講，這3天內是愛行要200公里的路。另外，頂個月在彰化，互人弄到的姐妹仔，即馬這阿姊的狀況是愈來愈穩定，家屬也在事發地點替這姐妹仔來祈福。掛火儀式完成了後，白沙屯媽祖隨即展開回鑾的行程，沿途也是人真多，是開甲攏袂過。好城中白沙屯媽祖亂橋是透明地行，也毋過速度明顯加真緊，遊艇卡甲信眾要跟隨，腳步嘛要跟得加緊。盡可能就是配自己的體力，大概走個50分鐘，休息個10-20分鐘。如果你是想挑戰全程徒步，那你就繼續走。如果你真的累了，那後面很多車可以搭。白沙屯媽祖亂橋，二是天要光對雲林北港出發了後，一路行真緊，早起9點就來到彰化縣的境內咯。咱媽祖先家行3級公里，1級公。廟方表示，依照行程是26下晡，轉來到苗栗的景天宮，3天內得行完大約200公里。天氣真熱，腳程真緊，對信眾甲遊艇卡來講，攏是真大的考驗。也上屆5望媽祖亂橋來，要即陣正佇病院救治的彰化新港4單的這對姊妹啊。等你回來時，我和你一起過生日。頂個月22日，彰化新港4單的3個姐弟啊，互小車弄着傷，阿姊同學錄音為伊來加油，伊也閣會小可微微笑，也是妹妹即陣也是混妹，也若家屬是佇亂橋經過事發的所在，適當也向媽祖來祈福。記者綜合報道。家己火車頭有一個老大人伫咧月台咧食薰，民眾去甲口渴，結果伊毋若甲即個薰頭烏白蛋，佮裝入去到鐵基路內底。家己市衛生局是表示講，會照薰害防制法，甲罰2000塊到1萬塊。也若走入去鐵基路，也已經違反鐵路法，上重會當罰到5萬塊的罰金。會被罰呢？罰不到。看到月台有人食薰，民眾遐苦勸叫伊莫食，對方甲這薰頭獻撒，卻是嗆聲講發袂着，緊甲家己行到這鐵路正康的所在，一直到站務人員去甲苦勸，才願意行倒來月台，也講家己是退休的代替人員。代志發生第2時早起8點45分左右，這老先生若佇個金園區的月台食薰，又行入健康的所在，有10分鐘了後，普悠瑪列車就要通過，恐驚發生危險，民眾通報站務人員來處理。如果在月台的範圍裡面抽煙，依據煙害防治法可以處罰2000到1萬元的新台幣。遠遠都有看到我的衣服，要先把煙丟掉，但是他已經超過那個我們禁止進入線，所以說我就有規勸他叫他回來。然後他看到我的時候，我跟他說你不能進入，然後就慢慢回來這個樣子。除了違反薰害防制法，也面臨鐵路法，1萬塊以上5萬塊以下罰款。老先生為了食一支薰，付出的代價是不哩大。記者綜合報道。1200塊以下的交通違規是未記點，嘛未開放檢舉，這互嘉義一寡大學生是真無認同，所以去到嘉義市的火車頭甲中央醫權來舉辦細路口的陳情活動，呼籲立法院愛趕緊把這個修正草案提上去，嘛希望交通部重視民眾行的安全。縱容違規，更加可悲。來自嘉義大學、中正大學、和南華大學的學生團體
手举旗啊、花口号，反对交通部的道路交通处罚条例修正案。23暗时，伫嘉义火车站的外口，甲嘉义中央喷水池用射路口的方式来表达因的诉求。若是讲交通部今仔日来取消这个法律，根本对行人的路权造成较大的困扰。交通部、立法院他们想要把现在的就是行人可以拿去，我们可以检举可能违停在人行道上的汽车、机车这样的一个手段都被剥夺走。学生团体为嘉义火车站头前广场出发，新设车站外口4个路口了后，搁沿路花口号行到嘉义市文化路夜市边仔的喷水圆圈，呼吁政府重视行人路权的问题。咱希望接下来立法院会当把这个交通部这个错误的这个政策会当退回，这个法案的修正案退回，让交通改革回到正确的道路顶管。学生团体认为，汽车违规停车的状况，常常拢造成过路人行路环境无安全。即摆若是未做未起点，搁无开放检举的法案通过，会互赛车甲骑车的人贪方便违规，造成行路的人无安全的空间。希望相关单位爱重视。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每当的3月23是世界气象日，今年中央气象署南区中心是办活动，以净零碳排来做主题，设计多元的活动，让大人囡仔会当哪耍哪学习。主办单位是表示讲，这全球暖化现象是愈来愈激烈，未来咱人的生活环境是会受到真大的冲击，所以呼吁大家一定要做伙来检讨。有单位传珠仔台，互囡仔摘珠仔，连捌天气各种警报标示，嘛有单位甲历史旅游的方式做成大富翁，互囡仔学习要安怎友善环境。气象署台湾南区气象中心伫世界气象日办活动，今年以净零碳排设计趣味的过关游戏，宣导正确的减碳知识。平时在读书，就是会觉得这些课就觉得很无聊，可是这里就把它变成游戏，我就觉得很好玩。可以让他们稍微了解一下，就是我们怎么样去节约能源，然后怎么样去爱惜食物这样子。民众呢，对于这种知识性的东西呢，他们的理解非常少。我们又不希望用太深刻的方式来造成民众的困扰，所以我们就是用比较这个生活化的方式，比如说闯关活动，让这些知识呢能成为我们生活背景的一部分。台湾想要伫2050年做到净零碳排目标，中央气象署台湾南区气象中心指出，对6个气象站数据统计，20世纪以来，台湾平均伫这8年的气温也1.6度，或者是讲极端气候恐惊会愈来愈肃常。为了要互人有安尼的认知，因这个嘛设计8极限的模型，互大家对当中思考未来爱安怎应用甲准备。不下雨的时候就不下，很久都不下，但是一下雨就会下很大，所以这其实对我们未来在气候变迁下，我们台湾的水资源利用其实是会变得更困难的。所以我们也是希望民众可以知道这件事情，然后进而就是可以更珍惜水资源。气候变迁所带来的负面影响，全世界各地拢正在发生。主办单位希望大家会当重视环境议题，落实在生活当中，真真正正爱护地球，唔通阁损断这块土地。记者李上台南采访报道。来关心天气，这几天这天气有加较烧热，大家拢有感受到。明仔载这台湾各地甲澎湖、金门、马祖同款，拢是济云好天的天气。伫过到了后，这东部地区甲中部以北的山区是会落寡雨，因那离岛甲西部地区这早暗就要注意会大雾，所以会可能影响到视线。因那明仔载天气到底是如何呢？天气玻璃仔带大家做伙来了解。北部地区20度到31度，中部地区是21度到32度，南部地区22度到33度，东部地区是20度到30度。外岛地区18度到27度，也有未来3天的气象。
以上就是这则台记新闻，感谢你的收看。稍等下，请继续收看台湾记事谱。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相会。